大家好，我们继续来讲蓝牙哈。继上节讲完我们整个 HCI 架构的一些协议之外，然后我们本节来讲一下蓝牙常用的一些调试工具。所谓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嘛，所以说我们工具用的溜的话，不管对于我们协议的学习啦，包括分析问题啦，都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助力吧。OK， 那我们开始哈，整个蓝牙调试工具的介绍。那我们大概的话，这节小视频的话，大概从以下几点切入吧。那第一点的话，就是我们把蓝牙所有的一个调试工具汇总一下，就大概说明一下。然后第二个的话是针对于各个调试工具包括什么 Air Packet Sniffer 啦，比如 HCI 的一个 Sniffer 啦，各个工具，然后再去详细的说明一下。然后最后的话做一个总结，总结的话就是各个调试工具的一个使用场景，包括在什么样的情况下适合用哪种工具。然后这是本节的吧，然后后续小节的话我会介绍一下我们的整个一个工具，然后包括什么 LCS 啦，然后 Warshake 啦，然后包括 Frontline 啦，包括 PTS 啦，我们是怎么用，或者说一些特定的名词，然后常用的一些介绍，然后我们会去再去做一节视频。那本节的视频还是以工具汇总为主哈。OK， 那我们就开始了哈。整个工具的话，那我大概有在这边写了嘛。然后比较常用的话就是一个 Air Packet Sniffer， 就是空口包嘛，我们所谓的空口包嘛。然后这个空口包的作用的话，这端的话最主要是那个我们 local， 比如说 local host 就是我们的整个 host， 然后上层的一个协议站，然后 local controller 就是 controller 协议站。对于 HCI 架构来说，这个就是芯片嘛，然后这个就是上层的一个蓝牙协议站嘛，然后这个就是 transport， 然后 remote device 的话就是一个对端设备。那我们 Air Packet 的话是抓这里的，然后正常来说 controller 跟 controller 之间会有一个交互嘛，通过 Air Packet 交互，就是空口包，对，然后这个 Air Packet Sniffer 就是抓空口包的。那我们常用的话我们会待会儿介绍，那我们先说工具汇总哈。然后第二点比较常用的话就是一个那个 HCI 的 Sniffer。那 HCI 的 Sniffer 的话分两种嘛，第一个是 hardware 的，就是硬件 HCI Sniffer， 第二个的话就是那个 software 的 HCI 的 Sniffer。 我们先说一下硬件的 HCI Sniffer 吧。硬件的话就是我们正常来说是 transport 嘛，你假设以 UART 为主嘛，UART 来作为那个实例的话，就比如说 UART 72x， 然后 CTS RTS， 然后带流控的 UART 嘛。然后 HCI 的一个硬件 Sniffer 就是说通过那种一个小的一个鳄鱼夹，然后或者说那种小夹子，然后通出把芯片或者模组，你跳出这4根线，飞出这4根线，包括那个再加上 JND， 然后 VCC， 然后跳出来，通过鳄鱼夹到一个特定的设备上，然后这个特定的设备，然后接一个电脑，然后加一个上耳机，就能抓我们硬件的一个 HCI 的一个 Sniffer 了。硬件的就是 host 跟 controller 之间的硬件的一个交互了，这是硬件的，我们也在后面做一个详细的介绍。那软件的话就是这样，软件的话就是说是在 local host， 是在 host 的协议站里面比如说像我们常见的 BT Snoop 啦， HCI Dump 啦，然后这些都是一些 HCI 软件的 HCI Sniffer。 然后这边这个 remote 化然后也可以，然后比如说现在我们的协议站，我假设我们现在自己的整个协议站加我们的一个 controller， 然后我们是抓那个BT Snoop， 那假设对端设备的话是手机，那手机的话其实也可以抓 BT Snoop， 是在那个设置开发者选项里面有一个打开选项，然后它也可以抓这个 BT Snoop， 所以说这个是整个的一个软件的一个 HCI Snoop。 那第三个常见的话就是这个 PTS。 那 PTS 的话作用是什么呢？ PTS 的话就正常我们不管是过 BQB 啦，还是说我们学习协议站啦，也是一个比较常用的一个利器吧，就比较好用的一个工具然后这个 PTS 扮演什么角色呢？那 PTS 的话去扮演一个 remote 的角色。那假设我们现在这个的话是我们 local host， 然后这个是我们 local controller， 然后这个是整个我们的一个设备，然后我们如果想过这个 host 的一个 BQB 的话，那我们这个扮演一个角色 local device， 然后这个 remote device 的话就是这个 host 就是 PTS， 那这个 controller 的话就是这个 PTS 的一个 dongle。 然后比如说像双模的话就是那个PTS 的一个双模 dongle， 然后 CS28510 就是我寄给你们的那个，然后这个 BLE 的话就是最新出的一个 LoRa 的，然后这个是支持到 5.2 的。
也就是说是2个 dongle， 然后过 4.2 以下的协议，双模协议就要用我寄给你们那个，然后想过 L1 的话，然后 5.2 的话就要用那个 LORRID， 那个 LORRID 只支持 BLE， 这个是 PDS 的作用。然后还有一种比较这个偏门的吧，也不能说偏门吧，反正用的比较相对来少一点。然后就是这个 Windows Basic， 就抓那个 local controller 的，就抓 controller log。正常来说，这种的话就是说，比如说我们 host 认为没问题，然后这个 HCI 也认为没问题，硬件也没问题，然后你就假设你现在是做 host 的，就怀疑原厂有问题 ，controller 有问题。然后你已经抓出来相关的证据，然后来证明它确实它有问题。那原厂的话可能会让你提供一个芯片一个 controller 的一个 log， 然后这种的话就是各不相同嘛，有的时候是通过这个特定的拼接吐出来，有的是通过什么一个 GPIO 来做一个高低电压的一个电频转换，然后吐出来相应的 log， 甚至是说有的通过一些HCI 的一个数据，比如说像 ACL 啦或者 HCI command 啦数据吐到 host 都不一样的。所以说这个叫 Windows Basic， 就是那个芯片厂商定义的。OK， 那整个的话就是一个各种一个蓝牙工具的汇总嘛。那下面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详细的一个各个工具的一个使用，也不能说使用吧，就是各个工具的一个场景。AirPacket Sniffer， 这个的话其实大家做过来 host 的话应该比较熟嘛，然后也经常用嘛，你比如说抓什么问题啦，大概我们都说抓一个空口包吧，然后一般空口包就是一个 AirPacket Sniffer。那比较常见的这个 AirPacket Sniffer 需要这种架构，就需要这个整个我们的 local host 协议站，然后加 controller， 然后 remote device 加协议站加 controller。那这个的话就是 LCS， 然后这边接 PC， 然后 PC 带一个上位机，对，我画一下哈。然后不好意思，然后 PC， 然后 PC 的上位机，大概就是这样。然后你实时抓，然后在上位机里实时显示，这 PC 的一个软件工具里面实时显示，这个就是一个 AirPacket。然后这个的话需要注意一点是需要注意几点吧。第一个就是说你不管怎么抓都要去通过配对开始抓，然后它原因是这样，原因是你如果是 SSP 配对的话，就是简单安全配对，然后需要输入 link， 然后这个的话我们在这个后续的一个小节使用里然后会详细讲，这里面我们先带一下。SSP 的话需要这个 link， 然后如果是 Base on Pin Code 的话，虽然说不需要 link， 但是也需要通过连线的时候开始抓，为什么呢？因为 Air2Cap 的一个特性决定你必须要从连线的时候开始抓。那我举个例子，就是说正常来说 Air2Cap 的连线它都是通过 PSM， 然后你比如说传统蓝牙哈，通过 PSM 去连线特定的一个上层协议，比如像 AVDTP 啦，像 ARFCOM 啦，然后像 AVCTP 啦 ，HRD 啦，都是通过 PSM。然后这个 PSM 会生成一个 Air2Cap 的一个 CID， 就是 Channel ID。然后这个 Channel ID 并不是绑定所有的特定的协议，它是通过 PSM 然后连接上去动态分配的。所以说你不从这个连线开始抓，你会遇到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说你如果从后续的过程开始抓，它只是会抓到 CID， 但是你如果不连线的时候，它并不知道这个 CID 是哪一个协议的。所以说因为这个东西是根据连线的时候 PSM 然后绑定这个分配的这个 CID， 然后这两个协议这两个东西才会绑定起来。也就是说我这个 PSM 假设是 AVDTP， 然后绑了比如说0x41，比如 local 是0x41， remote 是 source 是这个0x42， destiny 是0x41，是这样绑起来它才知道后续的你才是哪个过程。所以说这是第一个要注意的点嘛。那第二个要注意的点的话就是这个我们整个要 link 嘛，然后这个也刚刚说了嘛 link， 然后如果是这个 BLE 的话就需要 LTK， 然后 LTK 的潜入。这个的话其实我们后续的这个 LCS 我们会详细的讲一下。那其实这个 AirPacket 的话也不光那个 LCS 了，它会有什么现在比较出名的话就两个厂家嘛，像那个第一个是 LCS， 第二个是 Frontline， 像 BPA600 BPA 然后甚至小的型号 BPA100 这种。但是我个人还是比较习惯 LCS， 它的界面的话比较好分析，而且过滤性比较好一点，并且 LCS 有一个你如果是界面是纯习惯问题的话，那 LCS 有一个
碾压的一个优势，就是说 LCS 的话它是全信道抓。其实你看看这个LCS 的一个 document， 你就会发现它是全信道抓。那 Frontline 的话有一个限制，就必须你提前输入 link， 但是我现在不确定这个最新的这个Frontline 会怎么样了啊？以前我用的这个 BPA 它是要提前去输入 link， 也就是说你提前输入 link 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它要去提前锁定它这个设备的信道，然后跳频，然后提前跟着跳频，它并不是全信道抓，所以说是这个，所以说 BPA 最开始会有丢包问题，那 LCS 不会有这个问题。OK， 那这是整个 Air Packet。那还有一点的话，就是说我们整个的一个安装 LCS 的安装，其实我是有放到这个蓝牙主题里面。OK，LCS 还没放上来，那我后续放上去。LCS 的话，安装的话是在这里，然后其实安装的话倒没有什么特定的一个强制要求的话，其实我是直接无脑点 Next 就好了。但是有一点注意的是，要提前关闭这个杀毒软件。那 LCS 的安装的话，大概就这点要注意吧。然后至于说 LCS 的软件，其实我是有放在这个百度网盘里。那 LCS 的话，这个工具我又放在百度网盘里，然后大家可以去下一下。OK， 那我们继续哈，我们继续来说一下这个 Hardware HCI 的 Sniffer。那 Hardware HCI Sniffer 的话，其实它是刚刚也有大体说一下嘛，然后我再摆这个大框说一下。那这是我们的这个 localhost， 然后这是一个 local controller， 也就是说对于 HCI 的架构的话，这个是蓝牙芯片，然后这个是蓝牙协议站，上层的一个蓝牙协议站，然后这个是 Air Packet， 然后这个是 Remote Device， 然后包括这个 controller 跟 host 就写到一起了。那这个它是在哪呢？它是在这个正常来说 localhost 跟 local controller 的话，它会有4根线去交互嘛，然后 T 叉 R 叉是交互数据，然后 CTS、RTS 来做一个流控嘛，有 UART 流控。那这个的话，这个 HCI 的Sniffer 的话，它是在这个位置，然后它是把4根鳄鱼夹，就是这种逻辑分析仪啦，或者这种小夹的很常见，然后会夹出来这个模组或者说芯片飞的线，然后夹上去之后，然后再通过一个 PC 上位机来控制这个工具 HCI 的 Sniffer 的一个工具，它是一个工具哈，一个小盒子，类似于说我们的一个控股包这种工具。然后整个你比如说你点开启，然后它是开始抓，然后正常来说这边的交互数据，那这边都能抓到，然后这个是整个的一个 Hardware HCI Sniffer。那这种的话，其实现在的话其实还是这个比较常见的，而且需求量还是挺大的。虽然说现在大家都不常见，其实说这种分析问题还是挺高效的，只不过是这个整个的话你必须要去飞线，然后整个就是说还有一点注意的地方就是说整个localhost 跟 local controller 切波特率的时候，正常初始化的时候，它会可能有点问题。所以说你正常来说，你如果初始化的时候没问题的话，那你只需要把这个初始化之后的波特率，像比如说像现在的芯片，比如说初始是115.200，然后它会提波特率，甚至有提到921600的，甚至说有3兆的，然后你只是设一个这个3兆的就好。甚至说现在其实像 LCS 做的比较好的话，其实它是有自适应波特率的。然后你比如说你115.200它会检测到，它会按照115.200的解析，
然后3兆的话，它会按照3兆的去解析，所以说这是做的比较好的，所以说是自适应的一个波特率。但是做的不好的话，那可能就需要设一段波特率了。你比如说像设置数值化之后的波特率，那这个是整个的一个硬件的一个 HCI 的一个 sniffer。对。那这个小节的话是一个软件的一个 HCI sniffer， 那这个的话其实用的一个方式还比较多，像我们常见的 BT Snoop， 然后像那个 BlueZ 的一个 HCI Dump， 然后或者说 BT Moon 抓的这些包都可以统称为叫这个Software HCI sniffer， 然后甚至说这个 PTS， 然后它 PTS 搭配的这个软件叫 PV 嘛，Protect Wheel， 然后这个的话我们在 PTS 是安装的时候会有一个介绍。那这个的话其实也叫这个软件的一个 HCI sniffer。对，那软件的 HCI sniffer 跟这个硬件的话其实也是抓这个 HCI 的一个数据了。差别是在于说硬件直接抓硬件的，然后软件是到了一个 localhost 的协议站，到了 transport 层，它把这个数据按照说特定的工具，像 BT Snoop 有一个特定的格式，像 HCI Dump 有个特定的格式，按照特定的格式把这协议站的数据保存起来，那就成了一个 software 的 HCI 的一个 Snoop。那它的软件就是包括这个 HCI 的一个硬件的一个软件有哪些呢？我举个例子哈，那抓包的话，就像 Capture 的话，然后比如说像 HCI 的一个硬件的一个 Capture 的话，有 LSS 也可以抓，然后 Frontline 也可以抓，然后这是这个硬件抓的哈。那查看的话就是包括查看的话就是这个硬件跟软件又一起了。那查看的话包括这个 LSS 可以看，然后 Frontline 可以看，然后 Wireshark 可以看，对，这是几个的一个查看嘛。然后 Wireshark 的话，其实我也有这个做一个安装的一个指导啊，Wireshark 的指导的话也是比较简单，也是一个无脑 Next， 然后就 OK 了。然后这个的话，我会也在后续小节去上传上去一个安装。这是一个软件的一个 HCI 的一个 sniffer。那这一小节是PTS 一个 BQB 一个 dongle BQB 的一个验证工具啊。整个架构我也大体说一下。那整个架构的话就是也是像之前一样嘛，上面就是一个这个就是 HCI 架构的一个蓝牙芯片 ，local controller 就是蓝牙芯片，然后 localhost 就是我们的上层协议站，然后这个是 transport， 然后对端的话就是一个 remote host。然后 remote host 是通过哪个角色来扮演呢？就是 PTS 软件来扮演 remote host。然后这个的话就是 remote controller， 也就是说我们的一个 BT dongle。然后这一个是 air packet。然后我大体也说一下我们的几个名词吧哈，过 BQB 的时候 IoT， 然后我们整个的一个被测试设备叫 IoT， 然后就是闭塞系统嘛，我们整个 IoT。然后这个的话就是一个 PTS 软件，然后就是一个上位机。然后它的那个Protect Wheel， 然后也可以作为一个 software， 然后 HCI sniffer 来用，整个就是这样。然后至于说这个 PTS 安装比较复杂哈，我来说一下这个要怎么安装。这个的话，这个在这边已经有上传了哈，这个比较复杂，然后会牵扯到一些更新驱动。刚才是浏览器能不能打开哈？打不开的话，我们直接通过这个文档来说明一下。OK， 家里网速比较卡，那我们直接在这说一下吧。那安装工具的话，需要以下两个了。第一个就是那个 PTS， 然后我下的是 8.3.1， 然后可以看西格官网有没有最新的。然后再就是一个 Protect Wheel， 就 PV 嘛，我们简称为 PV。这是两个安装包，然后这个老规矩嘛，然后安装前要关闭杀毒软件，因为安装的时候经常会这个爆杀毒软件，然后你一爆可能就当时安过去了，但是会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所以说我是建议所有的安装软件之前，只要你确定这个东西没有病毒，那都要最好去关闭的一个杀毒软件。那第二步的话就是一个 PTS 的安装，那这些还好嘛，都是无脑 Next 的嘛，然后接收一个 license， 然后 Next。然后这个是默认的勾选，然后你如果有些没有 install 的，比如说像这种没有 install 的话，那在后续它会给你自动 install， 所以说这个你不需要太担心，然后你都勾上 next 就好了。
然后路径的话最好不要动，为什么最好不要动？这里也说一下，这个其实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就是比如说你要更新软件的时候，然后自动 update check update 的时候，然后它可能比如说路径不一样，然后你哪怕你安装成功，它也其实 PTS 也是没有更新成功的，所以说这个东西我还是觉得也不大嘛，占的也不大嘛，比如不像那个 Visual Studio 占了一下几十个 G， 所以说这种小软件最好还是不要动路径的，除非你的细盘彻底前线紧急，然后你自己可以尝试一下改一个自己的一个路径。然后这个就是正式的一个开始 install， 然后安装完成之后，然后 OK， 然后 launch 就是启动嘛 ，launch Bluetooth PTS， 然后启动，然后启动之后，然后这些就是无脑 next 了哈。然后这个东西要点击 internet， 然后它是让你登录账号了，然后这个是你 SIG 官网自己的账号。那这个的话需要你在那个 Bluetooth， 然后 3w.bluetooth.com， 然后自己注册一个，这个东西自己注册就好了哈，免费的。当然有的时候你填那个邮箱的话不一定能注册成功，然后我这个是公司邮箱，可能会注册成功，但是你们要试一下。QQ 的话我不确定，然后这个试一下吧，如果注册不成功再想办法吧。然后这个上登录上就显示登录成功了，然后会出来这个界面。然后这个界面的话，其实我们只是代表我们的一个 PTS 软件，然后安装成功了，然后我们下一步搞这个 BT dongle， 也说我送你们的那个 BT dongle， 然后正常来说你插入是显示什么 General Bluetooth Radio， 然后就是一个 Bluetooth 一个射频的一个 radio 嘛，然后这种肯定是不行的嘛，不满足这个 PTS， 然后这种是正常插上去的，当然有的人可能也不显示这个，显示其他的无所谓，我们继续往下走，你不管显示什么，你知道是哪个就好了。这个就是那个右键那个我的电脑设备管理器上显示的哈，你可以说提前开插上去看看它显示什么，然后这种的话肯定是 PTS 认不到的，然后这个就是 PTS 一个登录界面，然后它是认不到，所以说你是肯定不会有 connect。然后这样的话就是这是正常一个更新步骤哈，然后我们因为我后面再说这个不正常的，然后你正常来说是这样的，然后你右键，然后在这边右击点击更新驱动，然后检查我的电脑，然后是在我们的 PTS 安装这个路径上 PTS driver， 然后Win64，那你比如说64位的就按64位，32就按32，然后这个就安装好了就好了，然后最后安装好了，然后就安装成功了，然后我们更新完了就显示这个 CSR Blue Core Bluetooth， 然后这个驱动算是正常的，然后我们再次打开这个 PTS， 然后这边就显示了一个 USB dongle 的一个版本了，这个无所谓，这个哈，这个东西我是觉得它瞎显示，几点几都无所谓的。然后这时候你点 Connect， 然后出现这个小红叉，就是代表这个 Connect 成功了，然后并且呢显示了这个 dongle 的一个地址，然后这个就代表成功了。那进去创建工程的话就那个什么了哈，就有个避坑点了哈，因为我是给你们寄的这个不是通过西格这个来采购的，所以说这个可能哈你 search 的话其实是搜不到设备的话，不确定是他这个自己的一个 PTS 的 bug 还是 PTS 给dongle一个做了一个限制。OK， 这里其实不用担心，你自己输入一个 IoT 设备就好了。比如说我们现在的设备，比如说叫112233445566，你就输入112233445566，输入去，然后你就 next， 然后就 OK 了哈。这是正常使用的哈，正常使用然后使用能过的。OK， 那这个的话其实比较简单嘛，更新。但是不正常使用的话，它会出现这种问题。然后我是今天做这个资料的时候遇到了，然后我的台式机，然后是一切正常，就按照上面的步骤一切正常都下来了。但是今天我用笔记本的话就出现这种问题了，比如说像 USB dongle 去安装的一个时候，然后我会出现这种错误，就是安装这个 update 驱动的时候，更新 PTS 那个 driver 的时候 Win64 的时候，它会显示这个系统找不到指定的文件。OK， 那其实这个东西我是不理解了，因为驱动已经有了，然后我在网上查了一堆资料也是没有，然后包括我安装了一堆这个驱动，然后包括像什么驱动精灵自动检查啦，比如说360驱动精灵啦，360驱动大师啦，驱动精灵一堆检查都不好使，都更新不了。包括我下了一个那个 CSR 的一个这个驱动也是不好使。后来我想到一种方法，就是说在这个开发过这个 CSR 的 SoC 芯片的时候，你应该对这个比较熟。SoC 的话，它有一个叫 ATK 嘛，ATK， 然后 SoC 像8670啦、H705啦这种，然后 BC 叫 BC05 嘛，BC05，然后像8670、8675这些 ATK 的，
它有一个 BlueShoot 软件，所以说当时我是确定 BlueShoot， 因为这是最开始的嘛 ，BlueShoot 是可以的，所以说我今天下了一个 BlueShoot， 然后去安装，然后就 OK 了，就按照说出现上面这个这个驱动了 ，OK， 那现在是正常可以用了。那 BlueShoot 的话，我也是放在这个整个的一个软件的一个资料的一个百度网盘里，你们可以去下一下，如果是正常流程走不通的话。那下一个的话就是最后的一个安装的东西了，前面已经这个万事大吉，只欠东风了嘛，然后我们再搞一个这个software HCI 的一个 sniffer 就好了，就是 PV 嘛 Protocol View， 然后我们安装好了之后，然后你们最终去验证的时候，然后你们打开 PDS， 那 Protocol View 会在后台自动带起来，它就是说作用就是类似于 Bitstorm， 就是软件的一个HCI 一个 sniffer， 然后自动带起来，然后你每过一个 case， 它会在后面记录说它的 PTS， 然后这边的一个状况，然后就是哪边状况呢？就是说你把这个 PTS 带起来，它会带起一个 Protocol View， 然后它会记录本地的一个 HCI 一个 HCI Snoop 类似哈，也不能说 HCI Snoop， 就是一个类似的。然后我们本地如果再有个 HCI Snoop， 然后这就是两个 HCI Snoop 了。OK。那下面的话就是一个验证了嘛，刚刚也说了嘛，点击这个 connect 出来地址 OK， 那一切正常了。这个是蓝牙 BQB PTS 的一个软件的一个安装介绍，比较繁琐。后面的 PTS 使用的话，其实名词也是挺多，然后我会找一个章节来介绍一个我们整个一个 PTS 的一个使用啊。OK， 那回到主题哈。回到主题，那个整个 PTS， 那整个架构的话，其实有大概说明清楚了。那我们再回到第一页来汇总一下，那什么样的情况下用这个用哪种抓包工具呢？那我给你们大体说一下哈。第一种的话就是 Air Packet，Air Packet 的话肯定是想抓这个 Local Controller 到 Local Controller 之间的一个交互数据，包括上层协议的一个交互数据。那这种适用情况下是什么？你比如像异常断线啦，然后像连不上啦，像 PGA timeout 啦，然后像比如说异常的交互失败了，像比如说异常断线，然后像异常断开，然后异常连不上，然后或者说这个控股包，然后这个蓝牙音乐顿卡啦，在这个看这个整个这个 bit rate 啦，然后这个的控股包还是作用比较大的哈。就是说要看 controller， 必须要看 controller 到 controller 之间的交互的话，那控股包是必须要的。那这种这个HCI 的 Snoop 是干嘛的呢？就需要是最主要是抓这个 local controller 跟这个 local host 之间的一个交互。你比如说对端来的数据，然后比如说我是怎么下来 HCI 的，然后 local controller 是怎么回的，这个是这个软件的一个 HCI 的一个 sniffer。那既然说我有了软件的 HCI sniffer， 然后为什么要有一个硬件的一个 HCI sniffer 呢？其实这两个，然后不懂的话可能觉得，我既然有 Bitstorm 这么方便，我为什么要花几万块钱去买个这个 HCI 一个硬件的一个 HCI sniffer？ 这个作用是什么呢？比如说现在，然后 host 认为它的数据是完全正常的，然后比如说写到串口，比如说像 Linux 系统哈，写到串口那个节点里面了，然后但是 local controller 回的数据就是不对，然后正常来说 local， 但是那个 local controller 你抓的这个控股包，然后它也是不对的，这种还没到这一步哈。它就是回的不对，比如说像不接受了，像 discload 这种不允许了，这种动作，那可能的话你会怀疑这个 BSP 有问题，那这时候你会要扯皮到这个应用层上层的协议站，这个又扯皮到这个 BSP， 然后有的时候 BSP 的人同时又比较难相处，然后你又扯皮他们又不承认，所以说抓一个 HCI 的一个 sniffer 就好了。然后这种作用的是就是在这个我整个 local host 发的数据，然后打印出来没问题。那到了这个 HCI sniffer， 然后它又是异常的，那这个基本上可以确定这个那个 BSP 有问题哈。上行的话是一样的 ，controller 到这个local controller 到这个 host 一样的哈。正常来说，你比如说像硬件的 HCI sniffer 是正常的，然后到了这个local host 像 read 出来，然后它就是不正常了。然后像这个数据覆盖了，数据丢失了，都是 BSP 的一个锅哈，都是可以通过这个硬件的一个 HCI sniffer 来确定哈。OK， 那这个 Windows Basic 是有什么问题呢 ？Windows Basic 就是说我证明我 host， 比如说有的人 host 可能他认为没问题，然后到了这个下来也没问题，
但是比如说 local controller， 然后就是返回数据异常。比如说之前我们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像传统蓝牙你开始搜索，然后这时候然后 local controller 会返回一个 command status 嘛，就是说你下的命令成功了，但是中间就是任何设备都搜不到，一直搜不到，然后天线也是正常的，直到它返回这个完成，就是 inquiry completed， 就是完成搜索完成，然后中间没有任何搜到设备，每次都是这样。然后我们就是通过抓这个 Windows Basic 来确定了一个本地一个芯片有问题哈，芯片一个固件有问题，这就是一个 Windows Basic 的一个用途。然后像这个 PDS 有什么用途呢？ PDS 的话其实它是为了过我们 localhost 的一个SIG 的一个认证， SIG 是否符合规范的一个认证。然后这个的话基本上这个上层的一个 host 了，包括 controller 协议都有 PDS 的一个软件，但是 controller 的话需要到实验室去过， host 的话我们本地电脑就可以去做一个验证了，这就是一个 PDS 的一个软件。那 PDS 的话其实还有一个比较大的作用的话就是这个学习来用，当然也不光 PDS 可以当做学习哈，像 Air Packet Sniffer 啦，像这种 Software Sniffer 啦， HCI Sniffer 啦，都可以作为学习来用。OK， 那大概就是这几点的一个汇总吧。那我们打开一个空口吧，打开一个 Software HCI Sniffer， 然后我们来细说一下吧哈。我们随便打开一个空口吧，空口的话我们就用那个原生的一个 sample 就好了哈，local sample 就是它原生的一个 demo 了哈。我们打开一个 A2TP 的吧， A2TP 就是 all level 看整个层的哈，然后再打开一个空口，再打开一个那个 Snoop。Snoop 的话，我在后面的 LCS 里面怎么打开，我再讲，我具体再讲啊，这个东西你先不用管，你先看我打开就好了哈。来打开一个 A2DP 吧。OK， 那也是 all layer 哈。我们会发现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说这个软件的话，你不用关注哈。这个会有一个什么问题呢？你会发现这个 all layer 的话，其实它是在 LMP 有，然后这个像什么其他协议，像 Air2Cap， 然后 UADTP A2DP 它是有的，然后像这个基带层它也是有的，贝兹半的啊什么它也是有，然后这个 HCI Sniffer 的话，它是只有 HCI 的一个数据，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正常来说，你 Air Packet 的话，肯定会收到这个会 sniffer 到一个芯片层，一个像基带层啦 LMP 层啦，它会收到，然后包括 Air2Cap 啦，它也会收到，然后它不会收到 HCI， 那为什么呢？ HCI 它是那个在 Air Packet 里面是没有的，因为 HCI 只是一个 localhost 到 local controller 的一个接口，那 HCI 的简称我们之前也有说过嘛，叫 host controller interface， 只是一个上层的一个 host 跟 local controller 一个接口。那 HCI 的指令会转换成一个什么动作呢？像比如说像localhost 通过 HCI 发送一个 inquiry 的一个指令，那肯定是在基带层，然后去发出一个搜索一个指令，然后你先不用管它搜索是什么包，但是类似于搜索的指令，所以说在这个 Air Packet 里面是没有 HCI 的。 OK， 那这是第一点哈。所以说你想学这个 controller 啦，然后像基带层啦，像这个链路管理层啦，不管是学习还是抓包抓这部分是否异常，那都应该通过这个 Air Sniffer， 这是刚刚一个 Air Sniffer 的一个补充哈。那这个 BT Snooper 呢是有什么呢？ BT Snooper 是有 HCI， 它是在这个位置的，不管是软件还是硬件都是抓取这个位置的，也说是抓取 host 跟 controller 之间的交互的，所以说它是有哪些层呢？它只有 HCI 层，
然后包括上层的 AutoCap， 包括以上的协议，它是有这几层的，它是没有 controller 的这一层的。所以说你想抓这个HCI 往上的协议，包括 HCI， 你必须要用一个 software HCI 的一个 sniffer， 或者说 hardware HCI 的一个 sniffer， 这是第二个这个 HCI sniffer 的一个应用。OK， 那说到这里，大家应该整个都了解一个各个工具的一个使用场景了吧？其实有很多情况下，大部分时间都可以去复用的。那比如说我现在想抓一个 A2DP 的一个协议是否有问题，那 OK， 其实它是有几种方式都可以行的。然后像第一个像 HCI sniffer， 不管你是硬件的还是软件的都可以，那 AirPacket 也是可以的。但是我是这种情况下，比如说你抓上层的协议的话，那我是推荐于就是上层的一个交互协议，比如说像连不上了，比如说像对端拒绝了，我是倾向于直接 HCI 的一个 sniffer。原因是什么呢？原因是这个正常来说你抓那个 AirPacket， 你比如说像信号不好啦，我们中间都会有丢包，你看起来会比较繁琐。那 HCI 的话你是没有丢包的，因为正常来说是纯软件去实现，你收到什么数据你又写什么数据，所以说不会存在说我中间信号不好，或者说周围环境不好，然后导致的一个抓包，各种比如说像错包啦、丢包啦这种，然后你不确定是这个整个是软件问题还是怎么样，所以说这种问题的话，我是倾向于这个 HCI 的一个封包来去抓。有几个原则吧，其实我是觉得大部分上层协议然后都可以这个直接 HCI 吧，这个还是方便的。然后 AirPacket 的话根据情况嘛，我刚刚也有说嘛，对。好，整个的话我不确定介绍的有没有清楚吧，然后如果没清楚的地方然后再去答疑吧。OK， 好，谢谢大家。